我叫阿里玛夏伊赫，是沙湾市西戈壁镇农业发展中心的一名高级兽医师。我从事兽医工作20几年了，大部分的时间都在下村和牛羊等牲畜打交道。刚参加工作的时候，跟着单位的老兽医学习请教，通过自己的努力，从一个不知道怎么给牛羊打针的小姑娘，逐步成长为一名可以给牛羊做小型手术的兽医师。在工作中，牧民群众都非常喜欢我们一起很爱上谈心聊天，也给宣传日常放牧过程中需要注意的问题，比如怎么养成好品质的牛羊，怎么改良牛羊等。现在牲畜的品种越来越好了，有什么疾病都可以提前预防，老百姓的收入也是一年比一年高，大家的生活也越来越好了。我有一个聪明伶俐的女儿，上6年级了，学习成绩很好，也很懂事，学习上从不让我操心。她非常喜欢跳舞，经常参加各类表演活动。老公开了个手药店，生意不错，我们在生活上相互支持帮扶，组成了一个幸福的家庭。只有牧民有需要不分节假日，我都会出诊，尽自己最大的努力为牧民排忧解难。看到牧民幸福的微笑，就是对我工作最大的支持和肯定。